今天来吃猪脑花。好的。脑花，姐妹们，有点烫。
烫了。刚出锅有点烫，烫的还行，汤不是很烫了，这里面真的。猪脑花，姐妹们，今天我是拿火锅底料煮的，超好吃，这个是我老公的最爱。每次吃火锅，我老公都会点猪脑花。有个骨头，喜欢的双击，下次还吃，拜拜。今天吃猪脑花。哎呀。哎呀妈，不中啊，刚才有点烫。
住哪儿？再来一个。